你知道吗？不同的疾病在临床当中，它咳嗽的声音也具有不同的特点。首先，刺激性的干咳主要表现为这种咽痒、呛咳、无痰。多见于这种感冒后遗留的咳嗽、鼻炎、上气道综合征引起来的。还有呢，就是咳嗽、变异性哮喘、支气管肺部肿瘤。还有一种干咳是由于这种血管紧张素转化酶抑制剂类的降压药导致的干咳。通常呢，在停药一段时间，这种症状会缓解消失。第二种呢是湿性咳嗽，主要表现为痰多、喉咙里痰鸣音作响。经常见于我们的慢性支气管炎急性发作、肺部感染、支气管扩张、肺脓肿等等。第三种呢是这种痉挛性的咳嗽，主要表现为剧烈的阵咳，咳嗽一声连着一声，发作的时候会面红目赤，咳得厉害还会导致这种晕厥，多见于这种严重的过敏或者是异物误吸入气管，还有百日咳这一类的疾病。